好笑的话就不要来应聘。这就是你从容，天天玩假的白相。他有一些任性，他还有一些嚣张。不嫁就是不嫁，他非得又不见了又不见了。真是的啊，对，就是有毛病，没那么多时间了，走，逛街。我包吃包住，公司有汤，24小时有热水澡，你想什么时候出就什么时候出，而且我保证不占你便宜。你的选择，我现在正准拒绝。别给我了。你不是很有本事吗？一个姑娘，她有些任性，她有些嚣张。有一个姑娘，她有一些叛逆，她还有一些疯狂。哇哇哇，是那个姑娘呀！啊，你们家是不拿姑娘？啊，那个全村什么人都知道。可昨天晚上，我跟她。所以啊，没有人会要我，只有他要我。爹，你就把他骗了。爹啊！你让我说什么？好好演戏，否则我一拳崩你。这么有力的理由，我还挺难懂。希望越大，失望越大。我是来给他赔罪的，我这一盘我先喝。哎，别喝，没发生什么吧？你希望会发生什么？没有可能，传统很矜持啊。如果真的发生了什么，我会对你负责任的。早上好，喝点豆浆吧。什么？反正醒着也是醒着，没事儿，打扮打扮。有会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。天天嘻嘻哈哈，看大风儿就起浪，也曾迷迷糊糊，大伙小伙一起唱。你给我安静一点。哎，你怎么整眼睛啊？站着，你跟踪我。